嘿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我们要带大家来开箱寧波百悦酒店，它就坐落在風景秀美的東錢湖畔。這裡原本是一個水鄉古村落大雁村，後來才改建成了現在的酒店。它可是大中華區第一家百悦品牌的度假型酒店呢。一進門，工作人員就會熱情地打招呼，還會主動幫忙拿行李。走進去，除了看到這個有金魚裝飾的中庭，還能聽到悠悠的昆曲聲。通往大堂的走廊鋪了米白色的大理石，搭配屋頂的木梁磚瓦設計，視覺上真的超級好看，滿滿的高級感。這邊走廊的地板質感也太好了吧，肉眼看起來超像頭層牛皮，但實際摸起來其實是瓷磚耶。配上這個銅底的實木大柱子，真的是把高級感拉滿了。難怪一進門就聽到昆曲的聲音，原來現場真的有戲曲表演啊。雖然兩位演員只是繞着中庭慢慢踱步，但那種帶領客人穿越到古村落度假的氛圍感真的很棒。看到他們這麼緩慢的步伐，我的心情也跟着慢了下來。我已經在度假了，所有的煩心事都給我走開。大柱子走廊這邊還有一個可以直接通往室外無邊際水池的出口，正對着絕美的東錢湖哦。無邊際水池倒映着多雲的天空，和前方的東錢湖完美融為一體。雖然今天天氣稍微陰陰的，但這畫面還是很好看耶。放一張官網上的晴天美照給大家看一下。有去過的小夥伴幸運拍到晴天照嗎？歡迎在底下留言跟我分享哦。辦好入住咯。今天我們住的是基礎房型，就在3樓，跟大堂是同一個樓層。這次我們是在凱悅官網買的3天2夜套餐，裡面包含了旅拍、雙人早餐100塊，餐飲代金券，還有首輪免費的迷你吧。這間酒店的基礎房型都集中在3樓，如果是在露台的房間或是套房，則是在1樓或2樓哦。趕快來開箱房間吧！一進門就聞到一股很好聞的香氣，而且我很愛這種挑高屋頂的設計。這家酒店其實已經開了10幾年了，不過我們這次住的房間是有翻新過的。進門左手邊是衛浴空間和衣帽間。先來看看衣帽間，裡面掛了2件浴袍，還有保險箱和熨斗。整體空間設計算是比較緊湊實用型的。接着來看淋浴間，裡面還貼心設計了可以坐着洗澡的地方。沐浴備品用的是 Lelabo 檀香33號，剛進門聞到的迷人香氣就是這個啦，超讚！配的是免治馬桶，而且這區的空間還蠻寬敞的耶。這是酒店提供的基本洗漱備品，潤膚乳是 Lelabo 22號的，味道也很好聞。旁邊放了一張提倡環保的小告示牌。浴缸尺寸蠻大的，而且這個巧妙的位置，完全可以一邊泡澡一邊看電視哦。再來看看臥室區，靠窗放了一張貴妃椅，還有一張小圓桌配2把椅子。帶大家看看窗外的風景，可以直接看到酒店裡的精緻園林跟別墅套房，還能瞥見一點點的東錢湖景。迎賓禮已經送進來了，是一盤新鮮水果。不得不說，這床品摸起來真的超舒服的。
接着來檢查一下迷你吧，有膠囊咖啡機，還有一套中式茶具，附了2瓶礦泉水，這牌子好像叫西藏5000，水質喝起來很順口。冰箱裡有啤酒、可樂、雪碧和礦泉水。這次的首輪迷你吧全都是免費的哦。這絕對是我目前住過給的最大方的膠囊咖啡迷你吧了。旁邊還有2個玻璃杯，抽屜拉開有咖啡杯、冷水杯，還有金的茶包。熱水壺跟冰桶也都一应俱全。水果盤就是紅綠燈配色，再外加一小串葡萄。這是辦理入住時前台人員給的東錢湖旅遊地圖。我也在官網上找了一張高清版的，方便大家截圖參考。東錢湖其實非常大，想要環湖的話，比較推薦自駕遊。如果沒有開車的朋友，也可以直接打車到湖邊，租台腳踏車沿湖騎一段，也是很愜意的哦。另外還附了一張酒店內部的地圖，這樣去餐廳吃飯就不用怕迷路了。酒店園區內有提供接駁車服務，只要提前跟管家預約就可以了。牆上的壁燈很好看，質感也很棒。放好行李，我們去酒店其他地方逛逛吧。這裡有一個乐趣園，這邊好像養了一些可愛的小動物，房客可以跟它們近距離互動哦。裡面有一只小羊，還有3只小香豬耶。粉紅色的豬鼻子也太可愛了吧！哇，這兔子體型也太大了吧！那個應該是黑天鵝吧？居然還有孔雀，有2只母的，還有1只公的。哎，這只長得像鹿的，難道是傳說中的傻狍子嗎？旁邊還有一只看起來年紀稍微大一點的羊咩咩，竟然還有天竺鼠耶，也太萌了吧！房客只要花48塊錢就能買一籃蔬菜來餵這些小可愛。不過現在他們已經到點下班了，我們明天再來看看能不能跟他們玩吧。孔雀開屏了耶，超幸運！接着我們繼續去逛逛酒店的其他角落。這邊是2樓的客房區，全日制餐廳位在1樓。我們明天的早餐就是要在這邊吃哦。公共區域的一些休息區設計成傳統拔步床的造型，超有特色的。趕快坐進去體驗一下是什麼感覺。走吧，去看看酒店的園林造景。耳邊一直傳來清脆的鳥叫聲，讓人心情放鬆舒暢。前方那幾棟就是豪華的別墅套房啦。這棟建築可是完整保留下來的古村落遺跡戴氏宗祠。它原本位在東錢湖大堰頭的村口，建於清咸豐元年1851年，是非常經典的清代江南建築風格哦。1954年到1971年期間，這裡還曾經被當作國家糧庫來使用呢。直到1999年10月，才由戴氏子孫戴敦宙先生發起重修計劃。2004年5月，因為要建造百悅酒店，整個村莊進行了拆遷，但這座傳禮堂被完美的保留在了原地。寧波籍的華裔設計師 Sylvia Chang 女士親自參與了後續的修復和改建工作，成功保留了古色古香的中央庭院、兩側的夾層遊廊，還有最具代表性的家族傳禮堂。現在這裡已經搖身一變，成為百悅茶院，大家可以在這邊品茶或是喝點雞尾酒。到了晚上，還會有古箏、琵琶等傳統樂器表演，氛圍感極佳。這邊也有提供道地的水磨湯圓現場制作體驗活動，不過我逛到這邊的時候都已經下午4點了，湯圓體驗活動好像早就結束了，好可惜。但酒店的工作人員很暖心，知道我想要拍攝，特別安排師傅出來表演現磨糯米，真的太感謝他們了。旁邊還有展示一些非物質文化遺產的竹編藝術品，以及相關藝術家的介紹。住在這間酒店，隨處都能欣賞到東錢湖的美麗風光。園區內的綠化造景也做得很棒。
甚至還可以搭乘傳統的畫舫遊湖，不過需要提早預約，費用是每人100塊人民幣。這邊好像也是酒店的旅拍打卡點之一。根據酒店的介紹，這個點叫做大雁燈塔，剛好跟酒店的主體建築構成了一條完美的中軸線。總共有12座燈塔，從酒店一路延伸到東錢湖面。這一區的客房設計滿滿都是那種江南水鄉小橋流水人家的感覺。剛剛逛園林的時候，就發現隱藏着許多可愛的小木屋，想必應該就是這些鴨子們的窩吧。而我們這次住的基礎房型，就是在這棟2體最大的建築物裡面。走了這麼一大圈，累了。半入住時，我們有先預約了酒店的中餐廳，但因為距離晚餐時間還有一陣子，所以我們決定先來全日制餐廳喝個下午茶，稍作補給。我們挑的這個位子正對着波光粼粼的東錢湖，看着很療癒，超舒適的。我點了一份提拉米蘇，配上意式濃縮咖啡，這樣一套是48塊錢。不得不說，這個提拉米蘇真的超好吃，強烈推薦給大家。另外還點了一份總匯三明治墊墊胃。餐廳還有附贈熱騰騰的餐包跟海鹽奶油。終於到飯點了，酒店的中餐廳叫做錢湖漁港，是一家黑珍珠入圍餐廳哦。餐廳內部的空間不算太大，一到用餐時間幾乎都是爆滿狀態，建議想來吃的小伙伴一定要提早預約。工作人員的服務態度跟細節都非常到位，無可挑剔。餐廳的裝潢也延續了那種古樸的水鄉村落風格，很有味道。他们用的古瓷餐盤很特別，你仔細看，每個盤子上面的魚類圖案都不一樣耶，上面分別畫了胭脂魚、鳳尾魚、鯛魚，還有大馬哈魚，好精緻啊！我們點的菜上桌啦，這第一道是開胃前菜，確切名字我有點忘了，嘿嘿，反正就是醃制的脆甜小蘿蔔跟鮮嫩的竹筍，吃起來非常清爽開胃。接着這道是香椿醬拌春筍，這道菜的味道很好。一口咬下去，滿嘴都是春天的氣息。旁邊這2碟是招待的餐前小吃，分別是醃菜心跟小臘魚。這道是春酒錢湖螺絲響鈴，這道菜我給它5星推薦。它吃起來不僅外皮酥脆，內餡軟嫩，裡面竟然還加了一些會爆漿的小爆珠，口感超神奇，而且大大提升了整體的鹹香層次。再來這道是臭豆腐碎燒梭子蟹。梭子蟹的個頭很大，而且肉質飽滿肥美，吸滿了臭豆腐的湯汁，整體味道意外的搭。這道清炒山藥，炒的鍋氣十足，讚。這道是沙蔥春芽炒牛肉，好吃，牛肉處理得很滑嫩，一點都不柴。收尾的甜點終於上桌了，這是酒店手工特制的大湯圓，裡面包的是香濃的豬油黑芝麻餡哦，還點了一份黑芝麻布丁。不過老實說，今天的甜點表現就稍微普通了一點了。晚餐吃得超飽，回到房間發現還沒來開夜床，所以我們決定先去外面散散步，消化一下。順便吐槽一下，客房附的室內拖鞋品質真的蠻一般的。逛着逛着就溜達到茶園來了。微醺的夜晚，我們決定點杯雞尾酒來喝。這裡面還設有一個隱秘性很高的包廂。櫃子上擺有很好看的茶葉罐，精緻的茶具和各式各樣的仿古擺件。掌櫃結賬的櫃檯位置是服務員專業泡茶的吧台，嘿嘿，坐在這裡真的有一種秒穿越回古代的奇妙錯覺。我們點了2杯特調雞尾酒，喝起來層次豐富，味道還不錯。回到房間了，因為今天大滿房的關係，開夜床的服務稍微 delay 了。酒店為了表達歉意，特地送來了一個精緻的樹莓塔和一盤堅果。後來負責開夜床的阿姨終於趕來了，她一直跟我們說抱歉，看着她滿頭大汗，真的覺得她太辛苦了。整個酒店滿房，竟然只有她一個人在負責開夜床。早上好，現在是早上11點，準備跟我們一起去開箱酒店的早餐吧。其實我今天早上8點半左右就已經跑來餐廳一趟了，但裡面的人潮真的多到滿出來。說真的，
既然酒店早就知道今天是满房狀態，我真的搞不懂為什麼不前一晚先多加幾張桌椅備用。後來我們只好先留了房號，回房間等電話通知。結果10點再次過來的時候，竟然又在門口乾等了快1個小時。而且更雷的是，酒店的早餐結束時間也沒有因為這種突發狀況而彈性延後。牢騷發完了，我們還是趕緊來看看早餐有什麼好吃的吧。這邊是吐司和歐式麵包區。這區主要是熱的西式餐點，也有幾道中式熱炒。蒸籠裡有甜玉米、發糕，還有一些健康的五穀雜糧，搭配清粥的小菜區。今天提供了2款不同口味的粥，居然有熱豆花耶！现煮的面檔區，最具特色的面結面，炸的金黃酥脆的小油條，還有底層煎的焦香的生煎包。各種口味的優格區，還有配牛奶的冷麥片，旁邊很貼心的準備了無麩質麵包。自制麥片區，當然絕對少不了冰牛奶和熱豆漿了。滿滿維他命 C 的新鮮水果區。DIY 沙拉區。起司和冷盤肉品區，還有一些中式涼菜，跟已經拌好的西式風味沙拉。這是滑嫩的半熟溫泉蛋，現做的雞蛋料理也有好幾種選擇，可以挑哦。有中式的蒸水蛋、半熟的太陽蛋，還有現切的蜜汁烤火腿。飲料區有提供鮮榨果汁，想要什麼水果都可以自己挑選，請員工現榨。早餐終於吃飽喝足啦，走吧，我們去參觀一下酒店的健身中心。哇哦，室內泳池的面積超大，整個裝潢風格也太美了吧！泳池兩側放了這種帶有木質隔斷的很 chill 的躺椅，隱私性滿分。泳池的4個角落還各掛了一個霸氣的大銅鑼，躺椅隔斷的正上方還很貼心的裝了電風扇，怕熱也不用擔心，讚！我們再來看看旁邊這區有什麼。哇，原來這間是娛樂室啊，裡面有一張撞球桌可以跟朋友切磋一下，居然還有街機和夾娃娃機耶，太歡樂了吧！足球台。還有乒乓球桌，設施蠻豐富的。健身房則是位在2樓，空間雖然不大，但該有的器材都蠻齊全的。最棒的是，你可以一邊在跑步機上揮灑汗水，一邊欣賞窗外東錢湖的美景。耶，今天老天爺很賞臉，終於出大太陽了。天氣這麼棒，我們趕快去完成昨天沒做到的任務，餵小香豬吧。他們今天食慾超好，瘋狂狂嗑蔬菜條耶。後來飼養員阿姨跟我們說，是因為今天一大堆客人都退房了，所以到現在都還沒有人來餵食他們了。哈哈，今天那只年紀比較大的楊爺爺被安排在獨立包廂裡獨自接客營業。他既可愛又狡猾，會一直瘋狂點頭跟你要蔬菜條，但你給他的他通通不吃，直接扔在地上囤貨當存糧。等人都走開了，他才慢條斯理地開始享用，真是太賊了。其他的小香豬、小羊，還有傻狍子，可都是乖乖吃完一根才會再要下一根的呢。時間快轉到夏天，因為太喜歡這裡了，所以入夏後我們又跑來這兒度了2天假。
這次剛好順利升級成了凱悅的環球客，嘿嘿。所以傍晚的時候，我們就去爽爽體驗了酒店提供的 Happy Hour。這是 Happy Hour 的專屬酒水飲料單，桌上還有附贈一盤下酒的花生米。他們家的氣泡酒喝起來口感蠻讚的。除了酒水，我們自己還額外單點了一份清爽沙拉跟豪華的龍蝦意大利麵。結賬時用了凱悅悅善卡，2個人用餐還能直接打對折。最後買單大約才200塊人民幣左右，這 CP 值真的高到破表了。最後來做個總結吧，這家寧波百悅酒店的地理位置真的是得天獨厚，整體的建築和園林設計蠻出色的，餐飲水準也在線。我個人覺得它是一個非常適合放空度假的好地方。但唯一讓我忍不住想吐槽的，就是他們家在旺季的管理能力。身為一家只要假期就客滿的度假酒店，服務人手跟管理層的應變能力感覺有所缺失。不過平心而論，整体的性價比跟住宿體驗還是挺不錯的啦。好了，這期的影片就到這邊結束嘍，我們下次再見，拜拜。